这台正在验收，也是出俄罗斯的，然后他正在跟客户视频。它不是配的机器手，配的是这个猪台，到时候把料放到这个里面，然后就输送进去，那个闸口会开，然后就输送进去，进去里面就在干活。但是这里有个机器手，然后拿着料上到那个槽里，这个槽里，然后就通过那个门就进去干活了。